这个没有切成，要切成细长。嗯。然后也是没有切着，它是后面的缝。像其他地方的别的缝，就这个要盖住这个土上，放这个土上。哦。就尽量把那个口子先盖住，要不然就是切就白切。它每次这个地方的，它破了之后，就破品的话基本上就这个地方。没破吗？那是现在已经破了，前天我来的时候。哦。现在有，现在又改了。我前天来的没房子，哪里没切这个？没这个是去年过一部分是吧？那个我们是跟木箱可能也要上。那是它是跟木箱有关系。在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你把这个弄开的时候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手按着。如果直接拨的话，就整个这个全拨掉。它这个焊，因为这个洞比较小，我刚才就不知道，直接拨，然后这个整个掉，这个全部掉，要重新焊。所以一个手按着，然后另外一个手把它拨回去。